秋燥干痒最怕你喝这汤。准备排骨或杏鲍菇、莲藕、莲子、山药、鲜百合、鲜银耳。启动粉样壶后，放入排骨或杏鲍菇略微爆香，加入好水，加入有灵根支撑的莲藕，适合脾胃虚弱的人。加入百合，润肺清热，专治失眠。山药富含膳食纤维，还有益消化。加点莲子，可以养心安神，改善失眠，带心区可清心火哦。最后加点盐调味。我用粉样壶轻松炖煮60分钟，不用顾火也不流汗。我说这汤真的不要太好喝，可以润肺强身，还能保护呼吸道。煮一壶热热的喝下去，有感冒的都好了一大半。这道白色润肺去燥汤最适合秋天喝，推荐给大家。